现在这个进水管从这边进到流量计，然后直接出来接着管子到桶里，这是一个过程。然后这边的压力早上时刻0.26兆帕，进口压0.26，然后出来。现在看能不能到20升每分钟。现在有水了。现在这边预定值20升每分钟，然后实际值是1.5升每分钟，然后这边是管路进口直接出来，到那边出口端压力是0.26兆帕。